这小娘子看起来好生眼熟。一树梳到尾，二树梳到白发齐眉。娘，你听我梳好就行。兰儿的手真巧，这大红嫁衣啊，果真好看。打我记事起，就想着有一天能穿上自己亲手绣的嫁衣，今日终于如愿了。今天出了门，可不能再和以前一样了，要好生照顾自己。娘，我与林家哥哥打小一起长大，我们两家相识多年，知根知底。而且就隔了两条街而已，您不用担心的。终究是嫁女儿，娘的心里还是舍不得。好，那我以后便天天回家吃饭，到时候您别撵我就成。瞎说。如兰，林家的轿子到了，赶紧走吧。爹，哥哥，走了。哎，你这么急啊？一点都不害臊。来，哥背你。哥，上来了。来，哎呦，明如来，你好沉啊！小娘子看起来好生眼熟。方才那女子怎么有些眼熟呢？